兄姐妹平安。欢迎每一位属神的孩子来到神的家。那你预备好了吗？跟旁边的人说：“我今天，或你今天是为了耶稣而来的。”你今天是为了耶稣而来的。阿门。阿门。昨天我们带一群年轻人到台中，那我们去吃了很好的餐厅。我们想要让这些孩子们知道他们的身份是尊贵的。那他们吃了餐厅以后，有一些孩子就对这个专门接待我们的服务生说：“哇，我吃了，好想吐哦！”哇，那事实上我们的孩子的意思是说，他吃得很饱，但是他偏偏是用这种方式。那其实有时候我们都会是做错的。或是有时候我们会让人家觉得，我们其实好像不值得被那么好的对待。但是当我心里面在这样挣扎的时候，我感觉我自己也是不配的人，但神却把最好的给我们。我们都是不配得的，但神把最好的耶稣基督给了我们，所以我们根本不需要担心我们是不是挥霍了神的恩典。因为神一直挥霍他的爱给我们，所以如果你也感受到这样子的信息，你来鼓励旁边的人，对他说：神用他的爱挥霍给你，神用他的爱挥霍你。阿门。阿门。在我们讲道以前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天上的父，我们奉耶稣基督的名，聚集在你面前。现在你的圣灵来打开我们的眼睛，使我们可以看见；打开我们的耳朵，使我们可以听见；打开我们的心，使我们可以感受到。这是你的时刻，这是你的地方，这是属于你的百姓。我们欢迎你说话，求你也赐给我们力量，照你的话去行。我们这样祷告是奉耶稣基督的名。今年的礼拜在单数周，我们采用传统礼拜的形式。双数周，我们采用敬拜赞美的形式。无论我们采用什么形式，我们都一起礼拜，不分年龄、族群、性别与各样背景。在传统礼拜的形式中，我们常常使用1964年出版的这本圣诗，吟唱里头的歌曲。事实上，我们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已经在2009年。出版新圣诗，我们一直在等候新圣诗能够早日完成华语版的出版。那时候我们就可以使用新版的圣诗，呈现更丰富、多元，而以尊崇神、诉说神荣耀的诗歌。小时候我成长的教会那个招待柜上，会摆满30本台语的圣诗，1964年的圣诗。但我们都不会去拿，因为那个是给新朋友使用的。我们每个人都会带自己的圣经和圣诗，每个礼拜，包包里面总会有这2本。当然，有些人去做礼拜会使用固定的包包，所以那个包包他1个礼拜就是使用那么1次，他的圣经和圣诗也是1个礼拜打开1次。希望你们是这样的。我成长的年代。刚好是长老教会诗歌形式转型的时期。我记得本来我们都只唱这一本圣诗，后来就是传播协会天韵合唱团出版了很多合唱曲，哇，像是野地的花或是西边的树的这种。于是教会买了许多合唱谱，每一种版本都买30本，让诗班来使用。
同时也有较年轻流行的诗歌出版，分别是白色的《基督世祖1、2、3、4》，或是还有另外一本黄色的《基督世祖5、6、7、8》合订本。于是教会这2本合订本都买了30本，提供给青少年团契来使用。时代变迁很快，教会界很快又出现了新歌颂扬诗歌本，于是教会又买了30本新歌颂扬，作为礼拜与聚会的用途。然后我们所熟悉的赞美之泉出现了，所以他们出版的第1本谱是《让赞美飞扬》，哇，教会买了30本。第2本出版的是《注目看耶稣》，教会也买了30本。第3本《激起生命的浪花》，教会也买了30本。第4本谱《全新的你》，教会买了1本，因为教会开始放投影片了，透明的塑胶片打上鸽子，大家都看那个投影机的强光投向荧幕，哇，谁还会拿着谱在那边唱歌嘞，对不对？但是我们还需要诗班，只有1本谱怎么办？影印啊！成立敬拜乐团之后，乐手加歌手超过10个人，只有1本谱怎么办？影印啊！大家练习之前要先听 CD， 但只有买1片 CD 怎么办？烧光碟啊！既然需要练习的歌都烧了，那其他那些不用练习的歌呢？那干脆整卷 CD 都烧吧。甚至我们把常唱的谱印成合集。我们很聪明，让诗歌敬拜以及乐团、诗班的服饰变得非常方便。那时候每个人都是这样做，但是年轻的我心里面有很多的声音在挣扎。我最常问自己的一个问题是：难道这样的行为不算偷窃吗？能够说什么来解释这不算偷窃呢？如果是偷窃，那么为什么我们用偷窃的方式来从事这么属灵的活动呢？我的思考不只停留在这些问题上，我到处观看，仔细检查神的家，并且面对我的良心。我发现许多时候，神的家不仅偷窃了诗歌、谱或音乐，还偷窃了有线电视，偷窃了工作时数，偷窃了别人的见证，偷窃了建筑物本身不该拥有的平数空间或容积率。我喜欢在礼拜堂弹琴敬拜，邀请神临到我们当中，成就他荣耀的工作。但是我无法说服自己，神会喜欢降临在这充满偷窃的地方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认识世界的旅程，今天来到第8章。神的话语告诉我们，不可偷盗。刚刚我举出从小在教会看见的现况，其实是想要邀请你带着这条诫命，跟我们其实是息息相关的感受，一起更加认识神的心意。所以让我们一起说，这条诫命跟我息息相关。这条诫命跟我息息相关。那再一次，这条诫命跟我息息相关。这条诫命跟我息息相关。让我们一起首先来了解"不可偷盗"这条诫命基本的意思。偷盗这个字在旧约圣经出现36次，当它出现的时候，总是带着偷走、暗暗的、拐带的意思。因此，偷盗广义的定义就是用不正当的手段得到不属于自己的东西。偷盗的行为有许多不同的词可以进一步描述，包括偷窃、巧取、掠夺、藏匿、顺手牵羊、扒窃或欺诈。有些人跟人家借钱，存心不还，这是一种偷盗。有些人手法精致，故意延长午休的时间，
让雇主蒙受损失，就是一种偷盗。我在大学3年级的暑假进行社工的机构实习，社工员跟我说，他们最喜欢家访，因为家访开车出去以后，可以顺便去自己喜欢的大润发，并且家访以后就提早下班了，这是一种偷盗。教会的传道人开着教会福音车去采购自己私人的用品，并不是去从事牧养或者是教会事务执行有关的事务，结果却用教会的账支付所买的东西，还有所花费的油钱，这是一种偷盗。每一次人们偷盗，他们以为自己很聪明，他们用聪明的方式增加自己的所得，但其实偷盗的人正在显出自己内心的贫穷。他们认为，如果不偷盗的话，自己拥有的不足。有人家财万贯，却用偷盗的方式投机取巧、贪小便宜。这种贪小便宜的心态，也是另外一种包装起来的贫穷。圣经中最著名的偷盗事件，就是约书亚记亚干的故事。我们一起说亚干。神告诉约书亚，进入迦南地之后，攻下的第一座耶利哥城，全部都要献给神，是神圣的。神圣的东西如果拿回家里面，就会变成咒诅。但偏偏有一个人名叫亚干，他的贪恋一动，就违背了神的命令。他说：“是的，我得罪了上主以色列的上帝，这是我所做的。”在我们的战利品当中，我看见一件很漂亮的巴比伦外袍，还有重约2公斤的银子，和一条重半公斤的金子。我贪爱这些东西，就拿走了。这些东西都藏在我帐篷的地底下，银子在最下面。亚干看见眼前许多的战利品，有黑暗的声音告诉他：如果你不拿的话，再也没有机会了。难道你永远都要贫穷下去吗？神根本不在乎你的生活所需，你又何必听从他的命令呢？于是亚干的偷盗让全以色列沾染了污秽。他们攻下一个城池的时候，本来应该大获全胜，但他们下一个城池却因为这个神圣的军队存在着一颗老鼠屎，打了大败仗，死了许多人。亚干是个充满遗憾的名字，因为他不知道几天过后，神的供应将会大大超过他在耶利哥所偷盗的那些微不足道的财物。很多人以为小小的偷盗并不严重，亚干的故事深刻地提醒我们，偷盗是必须付出代价的。就在亚干偷盗的行为被发现了，亚干和他所偷的那些银子、那件衣服、那条金子，以及他的儿女、牛、驴、羊、帐篷，也就是他所有的，都被带到一个山谷，在那里，他与他所有的一切被处于死刑或毁灭。透过审判，让蒙上阴影的以色列全军再次恢复神圣。偷盗不仅是出卖自己尊贵的身份，还会让神的家全体蒙羞，荣耀亏损。你想，这是不是一件很严重的事？是不是值得放在十诫里面来提醒我们？除了与亚干类似的偷盗行为以外，基督徒常进行的偷窃，不仅是对人，更是对神。神透过先知马拉基告诉我们：人岂可夺取神之物呢？你们竟夺取我的供物，你们却说，我们在何事上夺取你的供物呢？就是在你们当纳的1/10和当献的供物上。神的话语告诉我们，我们收入的1/10是神圣的，是属于神的。如果占为己有，就会变成咒诅。如果我们窃取了原本应该归属于神的供物，那么原本在我们属灵的天空有一个敞开的窗户，现在那个敞开的窗户
因着我们窃取神的东西而关闭了。我们期待属灵的天空之上敞开的窗户，可以倾倒给我们一切所需要的，包含富足、平安、健康、力量、复兴、时机、智慧，以及我们祷告所祈求的一切。但既然我们当中有人窃取了神的物，那么天上的窗户到底还能倾倒给我们什么呢？遗憾的是，人们持续为自己各式各样偷窃的手段找理由。为什么藐视智慧财产权呢？因为我很穷困呢。为什么侵占公物或贪小便宜呢？因为我很穷困呢。为什么窃取应该给神的供物呢？因为我很穷困呢。为什么拼命去抓取，而不是拼命去给予呢？因为我很穷困呢。人们开始偷窃的时候，他们已经忘记神。当人们忘记神，就会变得自私又贪婪。哪里有好处，他立刻去争取；哪里有需要，他说他一点办法都没有。他们以为这样子，他们才能避免失去。然而，当他们走过了一生，他们几乎什么都失去了。就像亚干一样，偷窃会让我们失去一切。来到这边，我们大概会有一点不舒服，觉得神真的很严厉。过去几次讲到，我们已经说过，神的诫命只要是禁令的部分，是为了避免我们危险跟亏损。因此，神颁布的不可偷盗的禁令，是不愿意看见我们失去一切。另外，过去的讲道中，我们不断强调的还包括神的命令中，往往有他积极的一面，积极的。他的命令是出于爱，为了给我们最好的，并且盼望我们在诫命中蒙福。如果是这样，不可偷盗这条诫命有什么积极面呢？我相信，当神要求我们不可偷盗时，他正在对我们说：“我的孩子，我不愿意你偷盗，因为我是你的供应者。我希望你了解并且相信，我能够满足你一切的需要。我不想要你的名字前面加上阴谋者、偷窃者、诈欺者、谎骗者这些难听的称谓。我是你的父亲，你的牧者。这表示我愿意向你承诺，无论你的需要有多少，我必定会包办一切。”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你愿意让神来照顾你吗？愿意让神供应你一切的需要吗？还是你对他的话没有把握，只相信自己必须靠自己的力量挣得日常所需？彼得说：“愿颂赞归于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父神，他曾照自己的大怜悯，借耶稣基督从死里复活，重生了我们，叫我们有活泼的盼望，可以得着不能毁坏、不能玷污、不能衰残，为你们存留在天上的基业。”神确实为我们预备好了，从今往后，我们有天上永存的基业。有一天，当你在天国的黄金大道上散步，想起自己在世上短短的一生，不断追求没有多大价值的财物，那时候到底应该要大哭，还是要大笑？会不会到时候我们才因为自己的短视和幼稚而感到非常后悔？许多人一直觉得自己拥有的不够，于是人们一直不断汲汲营营，追求更多的财富和资产。问题是，人们没有好好停下来想清楚，其实金钱根本买不到今生的快乐，世上的财物也不能换取真实的平安。金钱跟财物不是要来累积自己安全感或快乐的，金钱或财物是建造神国度的工具。因着我们要建造神的国度，落实他的公义，我们才需要按着神的吩咐进入供应与富足的大门。要不然，其实我们个人日常的需用并不多，除非贪婪，不然我们常常是足够的。
我们其实是足够的。另外有些人会说，跟你讲，金钱不是万能，但是没有钱的万万不能。问题是，如果你让神成为你的供应者，在人不能，在神凡事都能。或许有一些依靠神的人没有想象中富有，你看一下自己跟身边的人，你会有这样想法：依靠神的人没有非常富有啊。但不管神的供应多么有限，总比在短暂的人生当中，凭着自己的血气去强取豪夺来得好。所罗门是全天下最有钱的人，他在箴言并没有歌颂富有的美好，他反而说：少有财富，敬畏耶和华，强如多有财宝，烦乱不安。吃素菜，彼此相爱，强如吃肥牛，彼此相恨。弟兄姐妹，如果我们只是住个小房子，开二手车，却能赢得同财的尊敬、子女的尊敬、孙子的尊敬、神的肯定，这样不是更好吗？如果亚干满足于自己身上那一件旧款的外衣、微薄的零用钱和吃紧的预算，却可以平安的跟妻子、儿女同住，在神的带领下，能够凯旋进入应许之地，岂不是比身败名裂、被冷冰冰的石头打死更好吗？有人以为有钱就会有安全感，所罗门却告诉我们说：不要劳碌求富，修仗自己的聪明。你岂要定睛在虚无的钱财上吗？因为钱财必长翅膀，如鹰向天飞去。如果我们想用金钱或财物为自己制造安全感，其实全都靠不住。我们的经验告诉我们，长期生病可以耗尽你一生的基础，满屋子的东西可以因为一次的洪水泛滥，全部泡汤。因此，世上唯一可以带给我们安全的，就是神。大卫在他的诗这样说：我将耶和华常摆在我面前，因他在我右边，我便不致摇动。因此，我的心欢喜，我的灵快乐，我的肉身也要安然居住。我知道，我们每个人都有职责在身，我们必须肩负责任。我要养家，必须追求卓越。不过，不要忘记，神是我们的供应者，我们的未来有神负责到底。我们一点都不需要考虑偷窃的行动，并且我们不必惊慌过日子，整天害怕自己有所缺乏。你是否一样跟我一样经历这种事呢？就是你去提款机提款以后，发现自己的存款余额，然后惊讶的对自己说：“哎呦，这到底怎么了？我不应该只剩下这一点点钱啊！究竟我的钱都用到哪里去了？奇怪，不久之前不是还剩蛮多的吗？”这时候我们应该怎么办？其实从小家里有贫困的经验，使我常常对自己的经济情况没有信心。但每次当我感到有所缺乏的时候，神都会提醒我，他是我的供应者。如果我服侍他的国度，必定会一无所缺。事实上，这一无所缺的应许不是一种交换，而是天父对他儿子的爱。服侍他国度的呼召也不是一个任务，而是在爱的关系中经历一场令人期待的生命历程。有时候我的妻子会对我说，我给她的钱用完了，她很久没有买鞋子了，还要缴学费了，她开始读书需要一台笔记型电脑了，Yes 的尿布用完了 ，Yes 的鞋子破了 ，Yes 要缴保险了 ，Yes 要看医生了。这时大卫在诗中的描述总会再次鼓励我，他说：“我从前年幼，现在年老，却未见过一人被弃，也未见过他的后裔讨饭。”十诫第8诫是一条美好的应许跟良善的提醒，是神在永恒的国度发出的承诺。他在对我们说：“我是你的牧者，你一定不会有所缺乏。我是你的天父。如果你在我的国度和公义中继承产业，与我一起建造教会，
你所需要的一切，我全部包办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今天我们一起学习知道，偷窃是一种会让自己失去一切的举动。特别是我们想要自己成为自己的供应者时，神的供应就消失了。我们开始自以为聪明的要去窃取人、窃取神的时候，我们尊贵的身份就失去了。天上敞开的窗户就关闭了，而最终，神真的要我们明白的是，他想要成为我们的供应者，针对我们的需要，他将会包办一切。事实上，有些人渴望财富，是因为他们想要拥有更多，来提升自己的价值。至少这样，他们的朋友变多了，至少他们更容易交往到理想的伴侣。如果有人因为钱财而获得更多的朋友，或是更多异性交往的机会，那么我们要仔细的思考，他到底得到什么样性质的朋友或伴侣？其实那样的朋友或伴侣根本不是真正的朋友和伴侣，对吗？我很庆幸我的妻子不是因为我有钱才嫁给我，很可能是因为我很帅，但一定不是因为我有钱。你知道吗？真正爱的关系是不能用金钱跟财富去衡量。每个深爱耶稣的人都无法同时贪爱财物，更不可能进到偷窃的地步，因为他的爱已经全部都为主保留了，而且他在爱的关系中已经得到深深的把握，知道自己一定会被供应，知道自己永远不会被忘记。希伯来书的作者鼓励我们：你们存心不可贪爱钱财，要以自己所有的为主，因为主曾说：“我总不撇下，也不丢弃你。”所以我们可以放胆说：“主是帮助我的，我并不惧怕，人能把我怎么样？”我们绝不会进到偷窃的地步。因为我们在神的爱中，对于我们的身份和我们获得的供应有十足的把握。如果我们相信我们个人不会进到偷窃的地步，因为神是我们的供应者，那么神的家会进到偷窃的地步吗？神既然是我们个人的供应者，神当然也是他教会的供应者。偷窃或贪小便宜，从来不是神的教会应该考虑的选项之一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当你闭上眼睛的时候，我相信今天的信息第一个给你的邀请，神在对你说：你是不是常常觉得自己缺乏不足够？你是不是很担心你有一天会没有钱？你是不是担心你不够有价值？你需要用许多的财物来满足自己的安全感？但我相信神在提醒我们，我的孩子啊，你真的感到失去自由的时候，你真的感到缺乏的时候，是你开始去追求财富之后，还是你开始全心投入在神的国度之后？弟兄姐妹，是不是当我们一直追求世上的财物，我们以为自己很贫穷，我们开始借款来还另外一个借款，我们开始借一个高利贷还另外一个高利贷，因为我们不想要输给别人，我们不想被比下去，我们想要有更好的生活，我们开始有不足够，我们忘记了神。是不是在那时候以后，我们才变得贫穷？而不是因为我要爱耶稣，我要投入在神的国度，我要给他应得的供物1/10，我要给神最好的，我奉献在神的教会里面，而不是因为我们这样子而变贫穷。弟兄姐妹，会不会我们把事情打开来看，发现，哇，我会没有安全感，我会贫穷，我会失去财物，我会考虑偷窃的事情，是因为我忘记神了。
但当我记得神，我把我自己再一次全然的献给他，我发现其实我一无所缺。弟兄姐妹，你想不想要来试试看，把自己献给神，所有的一切，用神的方式来管理你的家庭、你的财务、你的账务、你的公司、你的店，只给神1/10，你的收入，不要偷取神的时间，把做礼拜的时间、服侍他的时间挪出来，来试试看，是不是真的这样会让你贫穷？我相信神的应许，我们如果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，我们所需要的一切，他都会加给我们，他会包办一切的。这是第一个，我们今天早上要做的抉择。第二个是，我们物色教会会考虑偷窃的事吗？弟兄姐妹，我们的建堂工作现在并没有立刻进行，是因为之前建堂的计划有一些是偷窃。我们想偷窃这块土地保留的地方，我们想偷窃政府法令以外更大的容积率、更多的坪数，但我们停留下来，神也没有允许我们建造这样的会堂。弟兄姐妹，神的家不会把偷窃作为考虑的选项之一，永远不会。我们没有办法在这里敬拜，邀请神临到我们当中，结果这里是充满偷窃的地方。你想神会应允，然后来拜访我们吗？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们考虑清楚，在我们教会未来每一件事情，你是不是会尝试把偷窃成为选项之一？如果是的话，今天早上做一个决定，我不再做这个选项，这不是我的选项。弟兄姐妹，如果你愿意的话，我相信神的话是这样激励邀请我们。我们会担心，我们的土地太小，我们太贫穷了，我们太不足了。但是神说，他是我们的天父，他是我们的供应者，他是我们的牧者，我们一无所缺。亲爱的弟兄姐妹，我邀请你来透过祷告跟默想，一起来回应神今天早上的话语。我们有几分钟的时间安静。我们可以自由来祷告回应神，最后我们会一起用主祷文做结束祷告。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我的天父，我的神，在我弟兄姐妹当中，那么多的声音对他们说：你是贫穷的，你要去借钱，你要翻身，你不要去教会。你要做生意，你要借钱来做一笔大的，你要投资一笔大的，你要翻身，让人家看见你。神啊，我的弟兄姐妹，他们没有自己的身份，他们忘记跟你的关系，所以才要在外面打造这一些想要让人尊敬他们。或是他们出于责任感，他们要照顾家庭，但他们忘记你是他们的供应者。所以，当我们用我们自己的方式去取得的时候，我们一直失败，我们一直被骗。我们借一个高利贷还另外一个高利贷，我们被人家骗走我们的土地、我们的房屋，我们认为自己贫穷，我们耍一些投机的小手段。我们没想到偷窃会让我们失去一切。我们在教会也有贫穷的心态，我们想要偷多一点，接受多一点帮助。虽然这是好，但进到诱惑的时候，我们有时候把持不住，我们用不正当的手段去取得不是属于我们的东西。主啊，当我们这样做的时候，我们很痛苦。我们不知道自己还可不可以称为是你的孩子，我们不知道自己还可不可以那么抬头挺胸说我们是基督徒，因为我们手上不干净。主啊，来帮助我们。今天早上，我们立志跟随你，做一个干净的人。我们的心里要干净，我
我们的手上也要干净，我们所处的地方要干净。于是你就说，这是一个洁净的地方，你好想释放你的同在降临在我们当中。我的主，求你激励我们的心。虽然我们不会像有些我们羡慕的人那么样的富有，但是我们有自尊，我们是你的孩子，我们有自己的做法，我们跟他们不一样。亲爱的神来帮助我们，主啊，也让我们看见，如果我们真的照你的话语去行，你给我们的供应是超过我们原本所想的。我们原本以为你只会给我们足够的而已，但是没想到我们照你的话去行以后，你给我们的是超过我们所需要的，因为你喜欢我们帮助需要的人，你喜欢我们建造你的国度，实现你的公义，所以我们变得越来越有。但那时候，那不是我们的安全感，那是我们服侍的机会。所以你一直激励我们，告诉我们正确的话语，使我们有正确的信念，使我们跟随你的心。谢谢你给我们10诫第8诫，告诉我们，你是我们的供应者，你会包办一切。谢谢你。我们也要一起用主耶稣教导的祷告文，这样子祷告说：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人的债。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